没有比这更安全的庇护所了。它搭建在1米深的地下，全屋采用上百根原木搭建而成，其内部不仅能容纳1人居住，并且还配备了取暖烹饪的壁炉，更别说这接地气的外观造型，保管谁来都得磕几个再走。假期在家闲不住的莱恩，独自一人来到野外，准备打造一间庇护所度过万圣节。这块平坦的空地就很不错，躺下测量出足够1人的长度，便可抄起手中的铁铲，沿着记号向下挖掘基坑。松散的沙土地让他挖掘得很快，不出片刻时间就挖出基坑雏形，接着只需继续往下拓展深度即可。最终在莱恩奋力挖掘2小时后，基坑深度宽度都变得合适。不过要想自己居住起来更加舒适，屋内自然少不了一张床铺。为此，莱恩提前预留出了一个土台，接着去收集来许多树棍，把它们切割成等长的木段，平铺在上面充当床板。虽说舒适程度比不上家里的席梦思，但至少能隔离潮湿阴冷的沙土。完成后，他沿着基坑边角处刨出几个平坦的凹槽，随即又去收集来许多原木，把它们依次摆放在2侧，用于充当屋顶底座枕木。期间，为了防止它们出现滚动错位，莱恩采用木棍交叉固定的方式，把底座定设成一个整体，然后便可顺着2侧的支架搭建出庇护所的4面墙体。随着木头不断的垒砌，墙体很快便打造完成。将多出的部分切割平整后，莱恩顾不上休息，利用树棍拼接了2个梯形框架，中间只需用1根横梁连接固定，空隙处再用树棍依次封堵，庇护所屋顶便初具雏形。期间一向注重细节的他，还特意给外观做了处理，每一个衔接处都进行了封边。完成后的外部造型虽然很像一个棺椁，但莱恩没想那么多，继续用剩余未用完的树棍快速定设了一个简易爬梯，方便庇护所上下的出行，解决了屋内设施的打造。趁着天还没黑，他去周边收集来许多苔藓，把它们平铺在庇护所四周用于装饰，顺便把木头之间的缝隙全部封堵，既能提升屋内密闭性，也能防止半夜有蚊虫钻入。完事后，他用捡来的铁皮制作了一个壁炉雏形，只需在屋内墙上掏出一个洞口，把它安置进去，预防塌陷。最后再纵向打通连接室外的烟囱，至此这间外观独特的庇护所就完美竣工。莱恩也终于赶在天黑前有了住所，回到屋内燃起壁炉，伴随着烟囱冒出的滚滚青烟，忙碌一天的他也感到了饥饿。趁着干柴燃烧成炭火的期间，将提前腌制好的猪肉串在木签上，高端的食材只需简单的烹饪，随即放在壁炉中小火慢烤。待肉串烤至滋滋冒油，便可搭配着带来的饼皮一起食用。晚餐过后，莱恩并不满足，于是又给自己泡了一杯咖啡，拿出带来的小甜饼，一个人躺在床上悠哉悠哉地享受着。待彻底解馋之后，就可舒舒服服地躺下休息。才睡了不到半个小时，他就听到屋外有动物的声响，提着夜灯小心翼翼探头查看，在确定没什么异常之后，便继续躺下休息。